大家好，我是班卡。今天这一段影片要跟大家分享我是如何从写自己的部落格到最后能够成功的出版一本实体的工具书的整个过程的分享。那虽然我的书已经在1个月前正式出版了，但是我觉得这一段经历还是蛮值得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分享。因为我相信有很多人应该自己本身也有一个出书的梦想。那其实我从以前也一直希望自己有一天能够出版一本书。当然，其实书的种类有非常多种。那我觉得以一个素人来说，其实出版一本工具书，比起其他的类型的书来说，会相对的是比较容易的，因为工具书它本身可能比较没有那么带有个人的一些个人的主观的一些经验的分享，它比较偏向是去教学教导大家如何去熟悉一个软体或者是一个工具的使用方式，所以它的架构上面你会围绕着整个这个工具或是这个软体做展开。我觉得对于素人来说，可能是一个比较容易去做到的事情。那其实我是从2022年6月开始写了第一篇跟 Discord 相关的部落格，那大概是距今一年半前，对。然后我从那一篇部落格开始以后，又陆陆续续的写了非常多 Discord 相关的文章。那一直到2023年6月，就是整整过了1年之后，我大概已经有累积了90多篇的 Discord 相关的部落格。那这些文章不外乎就是一些比较基础的 Discord 的使用教学，或者是一些 Discord 的功能操作的说明，然后可能还有一些是关于社群如何去经营的一些小技巧等等的各种类型跟 Discord 相关的文章都有涵盖。那我之所以会写了这么多篇文章的原因，其实是当初我觉得，虽然说网络上有非常多 Discord 相关的资讯，当然有中文的也有英文的，但是其实英文的比较多，可是并没有任何人去统整这些资讯，比较有系统的去分享在网络上。那所以在我写了大概30几篇 Discord 相关文章以后，我发现其实我的部落格有很多的自然流量都是来自于这些 Discord 文章。那这些小小的流量，其实当时给我是非常大的一个鼓励，因为代表我写的东西其实是网络上有人搜寻、有人想看的，所以我才会促使我继续的不断的去写这些相关的文章。那在2023年6月的时候，我回头去看我整个部落格，其实我已经有累积90多篇的 Discord 文章。那我其实当时心里想的是，市面上其实没有任何一本实体的中文书是跟 Discord 相关的。那如果我能有机会把这些内容集结成册，然后在实体书上面去做一个出版，让其他不了解 Discord 或是对 Discord 有兴趣的人，能够透过除了网络以外的方式，也许是实体书，去认识到这样的一个经营社群非常好用的一个软体，甚至是它其实很多功能其实比现有的很多通讯软体都很好用。去推广这个软体的话，如果能够帮助更多人了解这个好用工具的话，其实我相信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所以在2023年6月的时候，我就想说不如我就主动的去投稿出版社，看看有没有机会有出版社能够愿意去出版这个 Discord 的这样一个主题的书籍。那加上当时其实我的部落格的流量其实最好的时候，1个月有将近45000多次以上的浏览量。其实我觉得对于一个网站来说也算是，虽然说没有到很巨大的流量，但是我觉得它能够稳定的每个月都有超过4万的流量，其实我觉得也算是代表这个内容是有受众的。
对，所以我就以这样子的基础，就是我的部落格的流量基础，还有我部落格的内容的基础，去做一个比较简单的，我想象上如果要出成一本书，要有哪一些章节，以及有哪些内容，我稍微整理成一个简单的提案，然后我就去网络上去搜寻有出电脑工具书相关的出版社。那最后再经过我几轮的搜寻下来，我锁定了5间不同的出版社，然后我就开始写信、写 email， 主动的去跟这些出版社去接洽，看看有没有机会能够出版。那最后我可以分享一下当初跟5间不同出版社接洽的结果。其中有2间出版社是完全没有回复我的信件的，那这其实也是在我意料之外。那其中有1间出版社，它是礼貌性的回复了拒绝我的这个书籍出版的提案，就是就算是他有寄一封拒绝信，但是我觉得比起完全无消无息的出版社来说，是相对的比较有礼貌的吗？就是因为我觉得至少比无声来得好，至少我知道他有看到我的信，然后他明确的拒绝我。对，那还有另外2间出版社，他们是有意愿去跟我讨论这本书后续的提案，就是他们有意识想要把它出版成一本书。那其中一家出版社在经过了多次讨论以后，就是他们公司内部团队觉得Discord 这个市场可能相对在台湾来说是比较小众的，所以他们最后因为市场考量的关系，所以他们没有接受这个出版的提案。他们觉得也许可以在观察之后台湾市场的变化，再考虑看看是不是能够出成一本书。那另外一间出版社，也就是最后跟我就是签约的这个出版社，就是起标科技。当时其实我也蛮幸运的，遇到一个编辑，他本身就是 Discord 的使用者，所以他对于 Discord 的使用的熟悉度其实是相当高的。他对于 Discord 有算是不少的认识，就是比起基础认识来说，他其实是算是中度的使用者。所以当时他觉得这个想法非常的有趣，而且他也知道当时整个中文的书市上面是没有任何一本跟 Discord 相关的书籍，所以他当时就很主动的说，他觉得这本书的概念很有趣，他想要做出版。那他会负责就是在公司内部去做提案，来说服整个团队去接受这样子的提案。所以我觉得当时是真的是非常的幸运，刚好遇到对于 Discord 熟悉的编辑，然后后续的提案其实也非常的顺利，就是编辑用他的方式去说服了整个团队。对，所以我在6月的时候主动寄出这5封信去接触出版社，那在7月的时候就得到了起标科技的这个出版合约。所以我在7月签了合约之后，当时压的截稿日是2023年的11月30号，也就是大约4个半月之后就要做截稿。不过其实我在写这本书的时候并不是从零开始写，因为我前面有提到说我在我的部落格其实已经有累积90多篇的 Discord 相关的文章，所以但是因为其实把部落格变成实体书，它本身还是要经过很多调整的，所以虽然我不是从零开始写，但是我还是有很多的架构，就是我一开始在提案的时候，其实我有针对我所有部落格内容整理成一个可以变成书的一个架构。对，所以我后来就花了大概4个半月的时间，就是很努力的把所有的部落格文章的形式再把它改写成实体书的形式。当然因为中间经过了非常多 Discord 的小改版，因为其实 Discord 它会经常不断的针对它的各个功能或是一些UI 等等的去做调整，所以其实我有很多文章的内容在当时都已经是不适用于现行版本的 Discord， 所以我也必须经过很多的调整，基本上也可以说是重新再写了一次，就是从
因为这本书包含从最基础的 Discord 的初学者的，就是你对于 Discord 完全不熟悉，不知道怎么使用的使用者的解说，到如何去架构一个 Discord 伺服器等等，都涵盖在内。那其实我 Discord 的部落格文章里面，关于这种初学者的使用介绍的内容篇幅是比较少的，所以等于是我也算是花了很多的时间，其实就是整个4个多月的时间，我每天下班以后就是花时间去写 Discord 的这本书。对，加上我这本书，其实最后有幸能够访问到5个不同的，不管是艺人工作、艺人公司，或者是新创团队，甚至是比较有规模的大型的公司的 Discord 的社群经营者，我有幸访问了这5个不同的经营不同 Discord 伺服器的团队，所以这本书除了我刚刚前面说的去整理部落格的资讯之外，还有就是做跟这些人的访问。我觉得整个过程是非常非常的有趣，也算是蛮有挑战。而且就我跟编辑的讨论过程来说，其实工具书上面很少有在发生类似像访谈的这一种的内容，所以我觉得某种程度它也算是一种新的内容形式的尝试。对，那经过了4个半月，我在11月底的时候把所有的文章内容改写成书籍的内容，然后把这些稿件全部都是交到编辑的手上。那在经过了1个多月到因为我最后书是在1月13号的时候去正式，1月23号的时候正式出版的，所以之间又在经过2个月的时间，针对一些就是书籍内容的修改，还有排版的调整，以及封面的设计等等的这些东西，最后才能够出版成这本书。对，那我觉得整体说起来的话，我觉得在前面，因为其实我一开始写部落格的时候，本身并没有抱持着说我要出版成一本书，而是到最后我回头去看我已经累积的这些文章内容，觉得这些东西如果集结起来的话，其实它本身也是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人，所以才萌生了出版这本书的想法。所以我觉得整个过程来说，因为其实我有看过很多出书的作者的一些分享，其实相对看起来，如果只经营1年的部落格就出书的话，以素人来说，其实是算是真的非常非常的幸运。对，所以我也很感谢，就是这一路上，不管是出版社的编辑也好，还是愿意接受我采访的这些团队的朋友，以及这些或是就是经过朋友引荐才认识的这些人物，一路上都很感谢他们能够帮助，就是愿意分享这些内容在我的书籍里面，真的是非常非常感谢大家。对，那我觉得这就是关于我这一路上这整个书籍从部落格到变成实体书的一个整个流程的一个简单分享。对，那希望我这一段从部落格到实体书的这个出版经验，能够帮助到各位可能有一个出书的梦想，那甚至可能有自己的部落格，那后续有想要把自己部落格的内容变成是集结成册的人，能够有一些启发或者是帮助。那感谢你收看今天的这个分享，谢谢你。那希望很快的我也会有下一支影片能够跟大家分享。对，谢谢大家。